妈！绝对不可能！这是高手！哇，这是高手，这是高手！老公你在哪儿？老婆我想你呢。你在外面要多喝酒，喝死就算球了。喝死龙好重新找一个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呦我的妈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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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吼！哎呦我的妈！我们都在用力的活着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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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呦我的妈！到底打碎了什么？提醒我梦里滚烫的烟火，爱的誓言还在空中闪烁，却把我。哎呦我的妈！你们平时打包的时候是不是也是这样子？你看这么大的洞，不仅串位还容易洒。教你们一个好方法呀，你就像我这样子，你看这样系一下，然后你再绕过来，再这样系一下，这样子严严实实的，不串位还不容易洒。哎呦我的妈！老公你在哪儿？老婆我想你呢。你在外面要多喝酒，喝死就算球了。喝死龙好重新找一个。小姨啊，问你一个问题，你问吧。你知道什么东西不洗真干净，洗了不干净？不洗有人吃，洗了没人吃，人人离不了。你知道是什么吗？米饭。不对，你再想一想。夜风阵阵，街花纷纷，今夜雨蒙蒙。我不能忘，是我的曾经的梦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
哦。你别笑。嗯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王八刀不对，王妃也不对，那什么呢？哎呦我的妈！社会很单纯，复杂的是谁哎呦我的妈！玩的深？社会很单纯，感情哪有纯？Yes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你仔细听听。像什么像？你还有点像，你也一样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老板，这葡萄懂没？不是我不雅。你来点吧。哎呦我的妈！绝对不可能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！呀，帅哥，能帮我检查鞋吗？可以可以。呀，美女这么漂亮，有对象吗？没有，有老公了。和凯迪是一起，一秒开门去掉班位。哎呦我的妈！和凯迪是一起，一秒开门去掉班位。干嘛？我玩手机呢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真的是什么人都有。一个多情又无情的你啊，像我心里握不住的伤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谁家的小哥哥呀，
偷的在看我，一笑就露出。有人这辈子就给哎呀！可卡迪是一起一毛开门喜欢的。哎，因果，老天保佑，金山银山全路有。老天教唆别管江湖楼市暴富，老天叮嘱这辈子我三不死。哎呦我的妈！我把我的梦想就卖了3两3，换来了灶台上的一日三餐。熬一过时间呐，叫一套从前。我忽然想念自己曾经发光。哎呦我的妈！左脚画圈，右脚踢，左手比6，右手7。小伙一天都吃了喝，金猫陪我玩手机。你摸你这肚子有什么感觉吗？我感觉有人在摸我肚子。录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我旁边躺了个傻逼，你旁边再躺个傻逼嘞。哎呦我的妈！绝对不可能！我旁边躺了个傻逼，你旁边再躺个傻逼嘞。今天我提前做点准备，去年双11花我17000啊，太败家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今天我提前做点准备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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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是高手。上来，可是我的腰。你腰在哪里啊？全是最细的地方。这不用吗？这全是最细的地方。哎呦我的妈！这是高手。哇，这是高手，这是高手。叫妈妈。爸爸，爸爸，爸爸。妈妈，这种感觉就像飞翔在缘分天空里的梦。哎呦我的妈！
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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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是什么东西？五百年，桑田沧海，万事长满青苔，长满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老公你在哪儿？老婆我想你呐。你在外面要多喝酒，喝死就算球啦。喝死了我好重新找一个。刚才说哈。忍不住。哎呦我的妈！吃不完的新鲜大虾如何保存？用养虾10几年的经验告诉你：首先找个瓶子，把虾头朝下依次装满，再加入9分满的水，扣盖拧紧，放冰箱冷冻。这种方法保存的大虾放1年都是新鲜的，拿取的时候也是非常的方便。老婆，你看我的手，手怎么了？手都有点紧。你看我的腿，腿怎么了？毛都没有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。你这人真没素质，大白天的干这事。干嘛？我玩手机呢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真的是什么人都有。嗯？哎呦我的妈！你瞧你生气瞧！哎呦我的妈！绝对不可能！用口水，赶快用口水，赶快！拿下面子，快拿下面子，赶快！看一下，这么整齐，不看一下吗？阿珍爱上了阿强，在一个有星星的夜晚，飞机也从头顶炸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我昨天转那个。老公你在哪儿？老婆我想你呐。你在外面要多喝酒，喝死就算球啦。喝死了我好重新找一个。哎呀！缘分让我认识了你，老婆，从此我就爱上你，朝朝暮暮想的全是你。谁家的小哥哥呀，偷偷的在看我，一笑就露出了那个酒窝窝。哎呦！是我痴情的最爱你，你那么让人。哎呦我的妈！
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左脚画圈，右脚踢，左手比六，右手七。小伙一天都嘚儿的喝金猫，陪我玩手机。哎呦我的妈！我没有在炫耀啊，我真的没有在炫耀。你看我的小孩，哦呦，这小嘴儿，哦呦，这肉多多的小脸儿。老婆，一动一个橘子，让横竖都变成5，今天的家务我全包。真的吗？真的。啊！叫妈妈。爸爸，爸爸，爸爸，妈妈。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有人。你干嘛？你干嘛？我就剪个线头而已，你紧张什么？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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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真是高手。我旁边躺了个傻逼，你旁边再躺个傻逼嘞！哎呦我的妈！嗯？哎呦我的妈！通知：从今晚上开始，夫妻必须分床睡，分开吃饭，不允许搂抱，不允许亲嘴。希望大家遵守一点，坚持一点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有什么爱好吗？我爱我老婆。这不是爱好，我是说业余爱好。啥是业余爱好？就是下了班以后的爱好。哦，还是我老婆。怎么还是你老婆呢？我上班的时候哪有空爱她呀？就是下班以后呀，业余爱好啊。哎呦我的妈！